上，其实就是这样子。那夏天衣服、冬天衣服、夏威的衣服就是这样，没有别的。住就是你把你房子的壳带在身上，还有你的床带在身上，所以你就带帐篷、带睡袋、带睡垫。那有些人会说，帐篷什么型号？睡袋什么型号？睡垫什么型号？给我们一点建议啊！我觉得不需要给你建议，因为我觉得大家太流行去做选择题了，不需要做选择题。你给你自己一个问题，说我要带什么，你自己去找。你今天带的东西不适合，你在路上你就会知道。别人告诉你适不适合，不一定代表对你来说适不适合。有些人说不行，你一定要带这个，可是你在路上就一定会看到有人跟你说根本就不需要这个，或是有时候你说不需要这个，别人死都要带着那个。我们之前遇过有人单车旅行，他是有带床罩跟枕头套的你会想为什么我要带床罩跟枕头套？他每天睡到睡袋里面，他还要多垫一层，他的身体是不跟睡袋直接接触。你会想，你的当初的清单里面从来都不会有这一项，所以你是一个多鸟摸的人，你就会带多鸟摸的东西啊。所以我觉得装备这个东西很见仁见智啊。有些人可能甚至他用木材就可以生活，他可能会问你说：“你带炉子干嘛？多重的？”所以我不提我的装备是什么东西，我只提我带了什么方向的东西。你真的有兴趣，你问你自己。那行的话，就是你的车子一定会有问题，你一定要带工具，你一定要有备用的零件。很多人会说备用要带什么？一样，你觉得你很强，你就多带一些；你觉得你很弱，你就多带钱。反正就是这样子嘛，钱可以解决太多问题啦，对不对？除非你真的是在一个鸟不拉屎的地方，不然很多问题你花钱就可以解决啊。而且很多时候时间不是个问题，而是你这个问题有没有解决。问题解决就是解决，就是这样。那一台车上那么多零件，你要我告诉你带什么？我今天跟你说带10项东西一出门第11项就坏掉，你马上就说，靠，当初又没说带这个，马上就坏给我看。那我要给你负责吗？不可能啊！你要为自己设想，你的能力到哪里，你就做哪些事情。那你在路上你会去检查你的能力够不够，不够你就知道下次你就要带这个东西，够你就知道你不需要，就是这样。那书籍是一样的。像我路上就是一路带着一本Lonely Planet， 毕竟有些时候有的地方我们真的不熟，所以你可能需要看一些资料，你可以事前准备，你也可以路上准备。但是计划是永远赶不上变化的。有些人会问说这1年怎么计划完？我只能跟你说，我们只是准备了第1周，后面我们只有一个方向。但是没有人可以告诉你3天后你会住在哪里，这是不可能的事情。确实，巴黎可能是在我们5天内规划，但那个结果就是说这5天我们就是要赶路。你安排多好的计划，你就要准备好更多的变化，就是这样。你以为计划越详尽，总是会有意想不到的事情会发生。那杂物就是电器。有些人是不带电器，有些人带电器，有些人带照相机，有人带录音机，有些人带GoPro。你要带什么随便你，你要怎么记录随便你。我们在路上也有人看，他就只有带一本画册，他走到哪他就画到哪，他根本没有说要拍照啊。那是否一定要拍照？不一定啊，这就是随便你。每个人都有自己旅行的 style， 你不一定要说你怎样才叫做旅行，怎样才不叫做旅行，没有这回事。那这个就是道路中的道，我自己定义的道，什么意思呢？你今天要上路，你是否有想好我带着什么东西上路？不是硬体，不是装备，而是你脑子里想的是什么？你今天是否带着一个价值观上路，去看我心中这东西是否真的可以在这个路上一直不断的去被实践？我们的第1条原则就是。在马路上，在陆地上，我们就是骑车，我们就是不搭交通工具。
也就是不搭火车、不搭公车、不搭便车，全部都不坐。今天车子坏了，没办法，那你就只能签，这就是我们的原则。除非你遇到水，你要搭船，当然这里面是有一些操作空间，所以你还是有些可以取巧啊，但是大原则是这样子。当然有原则就有例外啦，那次例外就是我们要从利物浦搭到爱尔兰的都柏林的时候，这其实不完全是我问题啊。利物浦的船搭到都柏林是不收徒步的旅行者或是单车客，它只收汽车以及重机的驾驶。所以当我们到达利物浦的港口，它是一个像那种工厂的大铁门，警卫就说：“你有车吗？”我就说：“有脚踏车啊。”他说：“不行，我们不收。”那我说：“那怎么办？”他说：“没办法，拜拜。”他就这样，他也没有要理我们。那所以那一天，因为已经9月了，船班不是天天开。如果我们真的要坚持这个原则，会变成我们后面的计划会完全被摧毁。我们没有办法，我们已经研究过所有的方法，最后就是我们搭了一趟夜班车到威尔斯，去赶隔天早上到达都柏林。那是我们唯一一次搭火车。除此之外，我们就是没有搭火车，我们就是觉得，好，300公里3天，那我们就1天100，500公里有没有办法5天完成？可以，我们就是5天把它完成，就是这样做。这就是我们的原则。第二条就是，我们接受帮助，但我们不收金钱，也就是你要给我什么都可以。你觉得我路上会吃东西，你给我吃的；你觉得我缺一条外胎，你要给我一条外胎，我收。你觉得我的雨衣破了，你要给我一件雨衣，我收。但今天你要给我钱，我不收，因为我觉得我今天上路。大家会骑脚踏车，其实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预算嘛，你就是不够钱嘛，你又想要去很多地方，很贪心啊，那你只好骑脚踏车。其实很多人就是这样，但是大家都在预算内做事，从来很少的人是没有钱上路的，这是非常少，但是还是有，他就是每到花完钱的地方，他就存钱，你知道你一定要盘缠才可以往前，但是我们认为。钱它是一个可以换成很多东西的一个代币，我们不想要收钱，因为我们缺的不是钱。你要给我的爱心可以，但是你给我钱的时候，已经超越这个爱心了，所以我们不收钱。当然，这也有一个例外，不是他给我太多，我真的是难以拒绝，也不是他给我很少。也不是他用钱丢我，这个故事我们后面再讲。第3个是安静通过不打扰的。我听过有一派的旅行方式是问别人能不能在你家借住。我不否认这是一个旅行的方式，那他一定也有很多困难，你一定也会被很多人拒绝。但是也一定会有人收纳你。但是我认为，当你主动的跟别人伸手的时候，这件事情在我看来是不正确的。因为你可能会想说，那个人他家就有多个房间啊，他家就有草地，为什么不能在他家搭帐篷？我觉得当一个人没有主动给你东西的时候，你其实就是在占他的便宜。只是你认为我今天是一个旅行的人。你如果不给我这个东西，你好像不对，所以我今天开口跟你讲，那你要不要给我？大家可以想这件事情，你真的愿意给吗？很多时候你可能想说，有什么问题？你要在我家客厅地板睡1个晚上，你就睡啊。很多时候就是没有差别，但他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他就是在为自己省一些东西，节省一些东西，他是在从你身上赚便宜。我的想法是这样，这不一定每个人都正确，但是这就是我的价值观。所以，我们很多时候需要住宿。好，今天没有住宿了，很简单啊，你就去敲门嘛。
你看到一间豪宅，这个人超有钱的啊，他家草地这么大，怎么可能不能让你睡在草地上一个晚上？绝对可以啊，你绝对有机会去试嘛。但是我们就不想要做，我们宁可安静的通过。今天我宁可在豪宅旁边的一个废墟搭帐篷，我也不要打扰人，除非他今天他开门刚好看到你说，哎，你要不要进来？当他主动的把手伸出来向下说，我给你，那我就愿意收。你不能先伸出手说你要不要给我，我觉得这是不正确的一个想法。第四个是庶民的生活走进地方，也就是量力而为。我们不是有钱人，我们看我们的预算在哪，而且我觉得大家出去可能会想说，这个地方什么餐厅最强，我就是一定要吃。什么东西最厉害，我就是一定要怎么样怎么样。那我会觉得，我们去到当地，其实最常问的一件事情，不是说这个地方什么最有名，我们去最常说的是，这是什么地方大家最常去，不是观光客去的地方最好。那他们就会说，哦，观光客都去那个什么，但是我们都去另外那一个。那你这时候你会想说，你要去哪一个？当然，你可以去观光客的，观光客可能很炫，或是怎么样，或是真的比较好吃，但是当地人对当地的认同感，我觉得你今天你出去了，你选择这样子的一个很贴近平民的方式在做旅行，在做移动的话，你何不就照着当地人的事情去做事情，照着当地人的步调去走，看当地人安排什么事情，你就用当地人的方式，那这就是我们的原则。那这个原则在日本的时候就已经慢慢形成。那回来之后，在写书的过程，我们也慢慢去想说，我们要的是不是这个？因为不同的旅行的人就是有不同的旅行方式。那这一趟，有些人会想说，你都去过日本啦，壮游不是已经完成了，很壮啦，干嘛要再去第二次？对不对？然后。好了，你这一次看起来又更壮啦，是不是？好像看起来下一次要去哪，能壮到哪里去？我们不会想说，好，上次8000公里，这次刷了3万公里，下次要再刷10万公里。里程数不是这样用刷的，而是你看你这一个原则，你这个想法，你脑海中这个 idea， 你是否能够一直在路上？一直问自己说，我能不能做这样？我是不是这样子的人？你是怎么样的人？你在路上你就会看出来。所谓的壮游，不是让你变成一个厉害的人，而是看清楚你自己是怎么样。你不会变，你可能会说我的极限跟我想象的不一样，但是那其实就是你，你的极限还是你自己。你的极限不是让你变成一个更高等的人，你本来就是那样子的人，只是你透过这样的方式去检查你自己是不是这样。每一个完成的人从来都不会觉得自己很屌啊，我认为啦，因为你完成的当下，你不会说马上变神仙，吸空气就会饱，不可能。我骑了3万公里，我回来我也不会变环法车手，这完全两码子的事情。这完全只是你用一个方式去检查你自己这样子而已。那用这样子的道，我们就去走欧洲的路。我们就是要在这个路上，用我们的方式去看这个欧洲。每一个人到欧洲看的东西可能都不一样。我今天看到东西，我的想法，去欧洲的人也很多，大家也不一定像这样。我们在欧洲所听到的东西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国家就是这样，真的吗？很多人就会说不是啊，我看到你就不是。那是因为你心中有个想法，你用你这个想法去看，那有时候确实会被推翻，有时候会被印证。那推翻的时候，你就要想，我想得到的对不对？那这就是这一路上最有趣的地方，而不是一直疯狂的拍照，一直疯狂的拍照，而是你看到这东西的时候，你想的是什么东西？那首先我们在路上吃的东西，那大家可以看到，其实都是很平民的东西，因为我们这一趟接近1年的路程下来，
我们自己自费走进一间餐厅只有一次，其他时候我们全部都是素食店自己吃，或者买超市，我们几乎都没有在餐厅。一来当然是因为餐厅的消费高，我们的预算一天就是30欧元，2个人30欧元全部，也就是换算的台币大概1000块左右，这是我们一天的预算。那我们要在这30欧元内做到事情，这不是一个挑战做的，这就只是一个量力而为。那大家可以看，就是 cheese， 就是牛奶，就是欧洲很常见的 kebab 快餐店，就有点类似我们的，就是我们台湾路边的润饼随便，就是一个便宜你可以吃到饱的东西，也或是在匈牙利右下角，就是在匈牙利吃到很像葱油饼的东西。我们在路上就是吃